如果你了解真实的喜鹊生活，你会发现这种鸟不仅不代表吉祥，反而有一点讨厌，它们是彻头彻尾的黑帮大佬地头蛇，从这一点说，简直和乌鸦如出一辙。真实的喜鹊，腹黑又邪恶，其他人和鸟深受其害。喜鹊袭击的事情时有发生。喜鹊性格非常强悍，如果你去一棵有喜鹊窝的树下，学习乌鸦哇哇的叫，你有很大可能会引起喜鹊的愤怒。喜鹊领地意识非常强，它们敢于对任何侵犯领地的任何动物发出挑衅。如果喜鹊在你院子里的树上筑巢，它可能会把自己当作你家的主人，把你当作外来人。喜鹊是非常喜欢打架的鸟，欺软而且不怕硬，往往一出动就成群结队，一副地盘老大的意思，把其他鸟害得可不浅。喜鹊腹黑的一面，它们会偷吃其他动物的幼崽。杂食性的喜鹊有一种乐此不疲的美食，其他动物幼崽。每年鸟类孵化季节，喜鹊们就在枝头翘首以盼，一旦发现其他鸟类离开鸟巢外出觅食，就赶紧下来把人家的蛋偷吃掉。哪怕对方鸟巢里有鸟妈妈看守，一个鸟妈妈也抵不过一小群喜鹊啊！你们以为喜鹊只对鸟蛋下手吗？错了，它们连小型哺乳动物都不放过。刚成长的小松鼠、小兔子、小老鼠都难逃敌手。所以，如果小鸟刚刚成长还没会飞的时候，在喜鹊眼里看来，那也是美味的存在。别看喜鹊不大，但在强大的攻击力面前，这种小幼崽根本难逃毒手。有些哺乳动物，如小羊羔、小牛犊，也许不会被喜鹊完全吃掉，但是却会被喜鹊啄食的体无完肤，最后感染其他疾病造成死亡。不要说小型食草动物，就连鹰和隼、野猫，如果进入喜鹊的领地，那也免不了挨一顿胖揍。喜鹊打架有战术，不靠蛮力，靠智慧。这既是喜鹊和乌鸦最接近的地方了，它们拥有极高的智商。喜鹊打群架从来不靠自己的蛮力，而是各自分工明确，有的在前方负责吸引注意力，有的在侧方牵引，有的在后方伺机发动攻击。野猫抓麻雀可能很简单，但是对于喜鹊，野猫真的是无可奈何，往往野猫都被喜鹊搞得晕头转向，丧失斗志。喜鹊的天命，人不惹我，我不犯人，我还是一只好鸟。在众多鸟类当中，喜鹊往往能得到中国人的喜欢，因为很多中国人认为喜鹊是一种能够带来好运的鸟。在民间也有一种说法，那就是听到喜鹊的叫声就意味着喜事将近。可是很多人不知道是，喜鹊和乌鸦其实是远方亲戚，两种鸟类都属于鸦科动物，只不过在人类的心目中却有着截然相反的地位。喜鹊得到人们的喜欢，是一种报喜鸟，而乌鸦遭到人们的厌恶，认为乌鸦能带来灾难，但其实这都是人类的偏见。